那大家来看，我们现在到这儿呢，咱们这个程序呢，应该是开发到哪儿了？开发到修改的这个显示这一块儿，我是不是就做完了，对吧？当然，这个修改的显示你来看啊，我这儿用的，注意看，我这儿用的是不是 void 是吧？我把它给屏蔽了啊，我不用这种方法了，因为这种是不是就是一种原始的这种 spread 的方法，对吧？哎，我得把上边的给它放开了。这种方法是常用的，看好，上面是啥？上面是不是返回一个字符串？好，那这儿呢，我就开始定义，对吧？然后把这个 ID 呢填进去，好，填进去。那这个方法是不是就写好了吧？现在这个方法写好，往下，现在我再继续走的时候，一点修改，是不是要提交了吧？哎，要提交了。那提交的时候，你看哈，我这个参数，你想想，大家要大胆的去想，这个 request 的名字和这个名字是不是一样的？它就可以绑到一块儿，对吧？那你注意看看好，看我这个修改的这个页面里边，你看它这个商品的名称是不是叫 name？这是不是 price 对吧？那你说我要是想绑定的话，怎么绑定啊？很简单呀，看好，那是不是我就是 string？是不是绑定了？然后 price 是不是就绑定了？但是这样是有一个问题，这样能不能绑定呢？是绝对可以绑定的。但是有一个问题是什么问题？你表单太多了，对吧？但是你知道这几个参数都是 item 那个 PO 的属性，对吧？所以说呢，人家给你想好了，你就把什么 item 这个属性给我放到里头就行了。那有同学说，老师，那你这个 items 这个名字和这个表单的名字也没有对应啊，没关系。那这个时候就相当于什么呢？就是我把这些数据的类型啊，直接传到这个 POGO 的这个属性里边了，对不对？所以说接下来就是我们说的下边一个重点，就是什么重点呢？来往下看，就是绑定，我们分为几块走了啊，一块。可以绑定简单类型，我这个我都不演示了，在咱们的这个教案上面写的很多类型，什么类型啊？看好，整形、字符串、单晶双晶、布尔型，是不是很多呀？这个大家下去自己演示。好，它可以绑定很多简单类型，哎，可以绑定，哎，整形、字符串。还有什么呢？哎，float 单晶双晶，然后还有什么呢？啊，日期，还有什么？哎，布尔型，啊，布尔型都可以啊，都可以。那我现在呢，这个日期这一块呢，其实是有点问题的，一会儿我们就出现这个问题了。我现在又演示什么？可以绑定 PO9。那这个绑定这个 POGO 呢，我分为两块来说，这个是绑定简单的 POGO 类型。有同学说，老师，什么叫简单的 POGO 类型？就是里头啊，它只是简单的这个属性，对不对？好，也就是简单的 POGO 类型只包括简单类型的属性。好，那这个可以绑定什么呢？包装的 POGO。那这个包装的 POGO 相当于是什么？就是它里边包括了 POGO。好，大家清楚了。那现在它怎么绑定呢？注意听，request 的请求的参数，只要说它的名字和我们说 POGO 的属性名一致，那这个时候就可以干嘛？绑定成功。就可以绑定成功，那是这么做的吗？来瞧一下，我这个功能就可以完善了。怎么做？好，把它干掉，转发这个，然后 redirect 拿出来，然后这里边怎么做呢？我就是不是要调用 service 接口来更新我们的商品信息？没错吧？好，那调用 service 接口往上走啊走，走啊走，就这个，来，在这儿 update。它是不是两个参数，对不对？
这两个参数，课间有同学在问我说："老师，我们表单里边的数据那么多，我是不是都要在这儿校验呢？"其实你注意，我们当时写程序的时候，JSP 页面的参数很有可能在前端是不是已经校验过了？那我在这儿是不是就可以不校验了，对吧？但是你看我这一句话是怎么写的？对于关键的业务数据要做非空校验，甚至要做那种正确与否的校验。为什么？因为你知道啊，这个 service 是一个人，controller 是一个人。那这个 controller 写的时候呢，他最多也就是做一些表单级别的这些数据校验。那你这个 service 如果这个代码写的不严谨，很有可能人家调一下，你直接抛一个500错误，是不是？你根本没有跟你说，哎，我这个 service 需要哪些固定的参数。所以说，就是你这个接口如果写的不严谨，将来正进行什么接口调试的时候，很有可能就出现什么问题呢？各种各样的500错误，哎，就500错误。当然，如果有些企业是这么做的，就是一个人呢，从头到尾写了，都是这一个人写的，那我觉得这个质量呀，是应该没有每个人都分开分层写这个质量要高的，你想是不是？所以说，为什么也就是我们一个大的工程要把它干嘛呢？分包去招标，是不是？哎，这一块呢，比如说，哎，你做系统集成的，好了，你去招吧。啊，你来干我的系统集成。好，那这一块呢，这一块软件这个架构你来做，那这一块接口的标准你来出。所以说，很多的大工程就这么分开了，把整个标分开了。这个就是为了保证质量，对吧？好，那我现在呢，你要将来你写 service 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就是你要把一些关键的业务参数呢，都要在这儿进行校验，哎，都要在这儿进行校验，因为它不一定是 GSP 调，很有可能是什么呢？啊，比如说手机客户端给你发一个 HTTP，是不是也过来了，对吧？所以说你都要注意。好，那我现在就可以直接把这个 ID 传进来。那这个 ID 在哪儿呢？ID 这儿是不是没有？没有，我这里边我就可以照理是怎么加。你看，你会发现我在开发我这个接口的时候是怎么开发的呀？我这个 service 这个人把这个接口写好之后呢，我这个 controller 这个人要调你的接口，我发现，哎，你需要这个参数是吧？好了，那我在这加一个参数得了。是不是这个开发都是协作进行的，对吧？他不知道你需要什么，你需要呢，我就给你单独定一下。有人说，老师，他这里头是不是也有 ID 啊？没错，也有，但是我完全是不是可以通过简单的连接？可以，好。然后在这里边，我再开始让它传进来，那这好像不对，是不是啊？因为咱们这个是一个 items customer 是吧？那我这个还需要 new 吗？不需要，我直接用 customer 接不就行了吗？好，这是不是就行了？好，那这样我就把它给传进来了。其实你看我写的这个 controller 代码非常的简洁，你看见我没有做任何的 if 判断。如果你原来写的代码当中，你在这里边乱七八糟全是很多 if 判断，我告诉你，那是写的是不对的啊，不严不就是相当于你这个代码写的是不太好的。为什么？因为控制层我在讲架构的时候就说了，它就是一个什么请求响应的过程，就是一个转发，明白吧？就是我取数据给你响应数据，就这么一个过程。所以在这里头呢，应该基本上没有 if 判断，是不是？好，那现在咱们就可以怎么办呢？就可以来调试一下了。你看这个，我在这打一个断点，我把它起来啊。你要注意，我们现在讲的是什么？就是传递什么 POGO 吧，哎，简单类型的 POGO。好，啊，刷新，然后点修改。那这里边你看有一个字符串的，有一个 price 的，有一个文本的。然后呢，你注意看这儿。看我们的页面，在这里面是不是有一个 hidden， 对吧？那这个 hidden 到底有值没值呢？你鼠标点右键查看元素，然后打开看一下 form 里边，看是有值吧，是不是有一，对吧？好，那么我在这儿呢，在这个 controller 里边打一个断点，哎，我这个我都没招他，是不是？不管他，不管他，先不管他啊！来，我点提交，点提交，是不是就进来了？然后看这个，哎，那这是不是就一堆乱码，对吧？那好，那正好咱们呢就处理一下这个乱码。那好，我们在这儿来往下，这里边呢我会写一个叫做哎问题处理。问题处理第一个问题就是什么呢 ？POST 的乱码，哎 ，POST 的乱码。那这个 POST 的乱码呢，特别简单，咱们只需要在咱们的哪里边了 ，Web 菜单当中加一个过滤器，是不是就行了？
对，你们学过啊？但有同学会问说，老师 ，pose 的乱码我用过滤器，那要是 get 乱码呢？看我这个教案上写的很清楚，对于 get 乱码的话，你先搞清楚 get 乱码的原因是什么。get 乱码的原因是因为你这个中间件 tomcat 它的字符集设的不对，对吧？和你的浏览器端的字符和中间件的字符是不是不一致造成的，对吧？所以说呢，我们需要把你的中间件，就是 tomcat， 把这个字符编码给它设成什么就行了， UTF8 就行了。有人说，老师你怎么知道是 UTF8？ 你看我的这个 JSP 里边都是咋写的，往上翻，它是不是都是 UTF8， 对吧？没错，你把中间件的tomcat 这个编码设成 UTF8 就 OK 了。如果你要不设它，那怎么办呢？那就麻烦了，你需要对它进行转码，也就是你 request 的 get parameter 拿到这个参数要干嘛呢？对 ISO 8859-1 这个编码要编成什么 UTF8。 谁知道这个 ISO 8859-1 是谁的编码？谁告诉我？这就是你中间件默认的编码，能理解不能？好，也就是我会把中间件解析出来这个 ISO 8859-1变成 UTF-8， 这时候在我的 action 是不是就成 UTF-8 了，对不对？没错。所以这个 get 编码呢，在我的教案里面写的也比较清楚啊。下去呢你自己瞧一下。好，然后我们现在呢就可以把这个配置呢加到我们的 web 参数当中，这样就解决了我们的 pose 的乱码。打开 web 的参数，然后在下边，在这儿。好，这一句就是pose 的乱码。好，这个是不是还是 Spring 里面的东西，对吧？好，然后我们把它重启一下。好，然后呢我们再刷新，然后点击提交，但点提交之前我再打一个断点。好， OK， 有断点，然后走。好，然后在这儿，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再来瞧。好，那这个参数是不是都过来了？但是这个 ID 你看是不是还有一？你看它是不是也有一？哎，你看看有意思没有？因为你在你的页面里边是不是有一个 header， 这个 header 的名字是不是就是 ID， 而你的这个POG 的属性里边是不是有一个 ID？ 所以它能绑定，它也能绑定，看见没？对不对？好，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让它干嘛呢？提交，让它继续往前走，走。那生产日期是不是给我置空了，对吧？因为咱们没我把生产日期干嘛呢？给它屏蔽了，对吧？我可以输一下值啊，这三我们改成四。好，提交，好，让它往前走。好，这个时候再来瞧。是不是就是四？那这个商品描述怎么回事呢？这是没有进去，对不对？那咋回事？谁能知道？我现在要处理这个错误，咋处理？现在他没修改进，他没更新进去。我们现在要善于排错。你把鼠标放到这儿，你首先要看的是到底这个改后的这个东西有没有传到我的这个 controller。我说的没错吧？那它很显然是传进去了，传进去之后它是不是也能传到 service 里边？那无非也就是 service 就是一个中间的转换这个过渡，它不最终要调用 mapper 吧？而我们在 service 当中调用的 mapper 是哪个 mapper？ 是不是这么一个 mapper？ 那这个 mapper 我们当时讲逆向工程是不是讲到了？还有一个东西是不是这个就是更新大文本的这个东西，对不对？类你把它呢换成它就 OK 了，这样的话它就可以更新这种大文本数据。所以说呢，你像原来我们讲的那种 demo 级别的东西，你要做一个例子比那个要胜千倍，是不是？好，就非常容易理解。来，走，再来，然后再提交，然后往下，你看是不是都有了。好，这样的话我们就完成了这么简单 POGO 的映射。有人说，老师我要想在下边继续在这里头再加二，你说它能完成参数绑定不能？猜一下能不能？还可以，还可以。好，那现在呢我就把这个简单 POGO 的就实现完了。
简单 POGO 实现完了之后呢，我们来看咱们的笔记啊，在这里边我讲到哪儿了？就是，简单类型的数据，我这里边是不是没有演示，对吧？其实我没有演示的话，我们整形是不是演示过了？字符串也有了，那其他的大家下去自己试一下。但是就是这个什么日期型啊，其实是有点问题的。但是一会儿呢，我放到最后再讲。我讲完简单类型的 POGO 的话，我们再来说什么包装类型的。什么意思？其实我们上边使用这种简单类型的 POGO，它有一个问题，有什么问题呢？就是如果说你这个页面上，比如说，哎，我们现在是个商品，是不是有名字？对不对？对，将来呢，很有可能你这个 controller 除了接收商品信息之外呢，我们还接收谁啊？user。你这个 user 里边，你告诉我是不是也有名字？但名字不一样，对吧？但如果一样咋办？是不是就乱套了，对吧？好，现在这个问题就比较明显。这个问题就是，如果说我们的 controller 的方法形参中有什么呢？POGO 有多个 POGO，且 POGO 中有重复的这个属性。那么，使用这种简单的 PO 的这种绑定，就无法有针对性的进行绑定。什么意思？比如，我这里边呢，我这个方法的形参上，对，有什么呢？哎，有一个 item 的一个属性。item 和什么呢？和我们说的 order 啊，user 吧，啊 user 吧。那么这两个 POGO 同时存在 name 属性。那这个时候，从我们说的这个 request 的 HTTP 请求过来的 name 是让它绑定到哪儿呢？它里边 item 还是 user 里边呢？所以说我们就没有办法有针对性的让它 name 是绑定到这儿还是绑定到这儿，是不是？所以说，从他请求过来的 name 呢，就没有办法有针对性的绑定到item 或 user，是不是那个意思？那我现在就可以使用什么呢？使用包装类型了，对不对？好，那么使用包装类型怎么做？特别简单，来往下看。既然要用包装类型，很显然，我这里边是不是得上一个包装类型？这是不是就是我们的包装类型？好，那这个包装类型它怎么能够把咱们说的这个参数能够绑定起来呢？看好了，在这里边，它这里边是不是有属性啊？你看简单的这个里边，是不是也有属性啊？那它是只要属性名相同，是不是就可以绑定进去？对，那么我们这么来做，我们让咱们的这个包装类型这个所对应里边那个属性所对应页面里边属性呢，我们这么定义，你看怎么定义啊？我就变了啊，我把这个刷新一下。哎，我刚才那个东西啊，不是这个是吧？别弄错了啊。然后往下，它是不是啊？好，把这个再复制一份儿。那在这个里边呢，我要去改了，怎么改？我会这么定义，就是 items 哪个里边呢？看好，我是有针对性的啊，点进去，它是不是有一个这么一个属性？items customer 点儿，看好。我是不是页面这么定义了？对，看好页面的定义。好，那页面的参数我就这么定义，是以这种属性点的方式，而我们的包装，哎，包装类型的属性
也是谁呀？items customer。那么这样的话，是不是它就可以通过属性来对应到一块了？你看这个绝非偶然啊，那是必然的啊。我把它给故意的设成这么一个模样了。那么这样的话，它就可以进行包装类型的绑定，按照上边的规则进行包装类型的绑定。好，那我现在怎么测这个东西呢？我刚才是不是写了一个 item 下划线二，对吧？那我该怎么来改一下呢？来看哈，看好，在这儿，我是不是把它改就行了？能理解不能？好，那我现在就开始来测这个啊。你看它里边有值，还是它里边有值，还是它有值？这个时候就一下就测试出来了。来走。刷新，然后点修改，然后呢，我在这个这儿来打断点，是不是它不为空啊？不为空，然后往下，你看它是不是给绑定进去了？但是你看这个数据都有了，但是为啥 ID 没有？ID 为啥没有？是不是因为我的 ID 这里边的名字还是叫 ID？如果我要在前面加一个它这个点儿 ID，是不是就行了？对，然后继续看看看这个 ID 有吗？有，哎，名字它对应上号了。那这里边你看哈，为啥人家 ID 就有？你看其他没有值，为啥它这个对象 ID 就有？谁能告诉我？是因为它这个 ID 正好对应它的属性，对不对？没错，好，这个就绑定出来了。那你现在你是不是学会 POGO 和包装类型的简单包装是不是都会了？好，没问题。这个简单类型的 POGO 和包装类型 GO，我们正常用的时候呢，根据情况啊，如果你这个页面参数比较复杂的话，那肯定是要用包装类型的 POGO 接收了。如果你这个页面这个参数比较简单单一，就是商品，我也可以就使用简单类型的，对不对？好，没问题。好，这个一二呢，我还是把它给挪回来啊，大家注意。我这个你记着这个事儿都行了，我这儿没法注释了啊。啊，我就把它拿下来，还改回原来了。